现在出门不要再带一堆数据线了，非常的麻烦，都扔了吧。来看看我们这个新发明的数据线，它自带3个头，不管是 OPPO、华为、vivo、苹果的手机都可以充。在使用的时候，我们只要轻轻一拉就可以了，你想拉多长就拉多长，不用的时候可以自动收回，非常的方便。它还是一根快充，充电速度比9个乌龟还要快，而且它还有一个隐藏功能，滑动打开它就变成了一个手机支架，不管是横着放、竖着放都可以。喜欢的老铁视频左下角就有，谢谢。